楚风此话一出，莫说羽化宗的众人，就连司空摘星也不由倒吸一口凉气。宗主夫人是什么角色？在羽化宗那可是万人之上的大人物，甚至羽化宗的宗主与他也只是平起平坐而已。楚风竟然敢这么与他说话，那绝对就是犯了大忌一样，羽化宗的人都无法容忍。不过那宗主夫人似乎并不厌恶楚风，所以哪怕楚风这般反驳于他也没有动气，脸上始终挂着平静的笑容。这样的笑容配上他那妩媚的脸庞，真是成熟而优雅的韵味尽显，魅力十足，惹人心动。不过是踏入外圈而已，还真以为自己有多了不起了。就在这时，白若晨开口了，言语之中不免有着几分讽刺之意。身为宗主夫人的亲女儿，自然不会容忍他人对自己母亲不敬，所以此刻他那冷若冰霜却又美到极致的小脸之上，尽是不悦之容。我当然知道踏入外圈不算赢你，所以我正打算将你逼出内圈呢。楚风笑眯眯地说着，说话之间还不由对白若晨抛了个媚眼。这个白若晨长得真是不赖，就像万里冰雪之中的一朵雪莲花，虽然冷傲，但却纯洁，所以哪怕他再冷，楚风对他也不反感。最主要的是他的年龄与紫菱相近，虽然容貌不同，但却同是倾国倾城之容，并且战力不俗，乃是天才之辈。楚风见到他，莫名的就有着几分亲切感。你说什么？再说一遍。虽然楚风对白若晨不反感，但是对于白若晨来说，楚风的这个媚眼抛来，就绝对是赤裸裸的挑衅。我说我要打赢你。楚风面带微笑，却又以颇为响亮的声音，一字一句的说道：你真是不自量力。听得此话，白若晨的一双玉拳猛然握紧，他那本白皙的小脸被气得通红。看来楚风真的是激怒了他，他是准备好好教训楚风一番了。这个家伙竟然这么狂妄！大师姐，不要手下留情，给他一些颜色看看，否则他小小的南陵弟子还觉得我羽化宗无人了呢。事实上，不只是白若晨被气得不轻，几乎羽化宗的所有人都被气得不轻，甚至他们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楚风踏入外圈，的确是有着几分实力，可是白若晨有多强，他们是非常清楚的。楚风竟然妄想着将白若晨从内圈之中逼出，要打赢白若晨，这就着实有些太过猖狂了。不过相比于他人，那宗主夫人此刻却是一脸的期待。经过先前的一幕，他对楚风已经刮目相看，所以不再像开始那么轻视楚风，反而很想知道楚风究竟有着什么手段。可是哪怕对楚风刮目相看，但他的眼中也始终有着一抹自信，那是坚信他的女儿白若晨不会输给楚风的自信。于是他说道：既然有心，那就试试吧，不过切记你们二人点到为止。来吧，这一次我可不会客气了。白若晨也是开口说道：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楚风微微一笑，随后便左手虚拉成功，右手虚拉凝剑，手指闭合之间，万箭齐发，向白若晨爆射而去。雕虫小技！白若晨冷哼一声，随后玉手摆动，袖袍甩起，一道劲风便自袖口掀起，那风力极强，蕴含着毁灭性的力量。当那劲风湮没楚风射出的箭矢之际，所有金色的箭矢都飞灰烟灭，被消灭的彻彻底底。最主要的是，楚风射出的箭矢被击碎之后，那风力不减反增，浩浩荡荡的向楚风压迫而来，狂风翻腾，异常凶猛，似是遮天的巨兽，还发出呼呼怒吼。这样的攻势足以惊骇四方，莫说是羽化宗的弟子，就连那两位长老也是目瞪口呆。自问这样的攻势，恐怕就是他们也是难以抵挡。可是他们已是5平5王，那白若晨却是3平5王，这说明什么？这说明白若晨天赋异禀，战力极强，哪怕5平5王也不是他的对手。小小南陵弟子，虽然那雷霆铠甲很是奇妙，但以为提升1品修为就能与我们的白若晨抗衡了吗？看你这次是怎么死的！吃惊之余，两位长老心中冷笑，此等攻势他们都无法抵挡，那就更不指望楚风能够抵挡了。白若晨怒了，而他怒的结果就是楚风要死了。如我所料，战力很强，可跨越2重境界，寻常修武者能与你抗衡的，恐怕唯有6平5王。不过可惜，我楚风的修为虽不如你，但是论到战力，恐怕还要胜你一筹。楚风冷然一笑，随后意念一动，只听滋啦一声，2道长达数米的雷霆翅膀便自其背后延伸而出。当那翅膀延伸而出之际，磅礴的威压也是一同溢出，连这方虚空都是为之一动。这对翅膀非常的霸气，因为它不仅是5道雷霆融合而成。出现之后，楚风的修为境再度攀升，已从2平5王踏入了3平5王的地步。最主要的是，当这雷霆翅膀出现之后，楚风也是猛然出手，他抬手一拳，前方的虚空便裂痕无数，而那迎面而来的劲风也是被他这一拳轰散。怎么可能？这个家伙究竟是什么人？竟然通过手段连续突破2重修为，他究竟是何来头？是修炼了特殊的禁忌玄功吗？可是什么样的禁忌玄功会有这样的力量？难道说他是天赐神体？可是青木领域所有天赐神体都鼎鼎有名，从来没听说过有他这么一号人物啊！楚风虽然只是一拳，但是连续施展出雷霆铠甲和雷霆翅膀之后，显然是惊呆了众人。那5种雷霆简直就快要闪瞎了他们的双眼。到了5王这个境界，能够提升修为的手段虽少，但不是没有。所以当楚风施展雷霆铠甲提升修为之后，人们虽然吃惊，但也还算能够接受。但是连续突破2重修为，这几乎就是绝无仅有的手段。这一刻，莫说是他人，就连司空摘星也是面容大变，因为连他自己都没有想到，他青木南陵的这个弟子会强到这种地步。有意思，我真是差一点就看走了眼，这样一个人才站在我面前，我先前竟没认出来。这个小鬼，看来你隐藏得很深啊。不过相比于他人，
此刻最为镇定的同样是宗主夫人，虽然她的神情依然镇定，但是她的眼中却涌动着他人看不破的想法。难怪敢如此猖狂，原来是有些手段。也好，既然如此，那我也就不必留情了，让我们就尽快做个了断吧。然而就在这一刻，白若晨却是冷哼一声，随后掌心光芒闪烁，一把银光闪闪，满是鳞片的掌鞭便出现在了手中。而当那长鞭出现之后，顿时狂风大作，乌云翻腾，四周的武力也是上下舞动，就连大地也是开始隆隆作响。此时此刻，白若晨不仅白裙飘舞，长发飞腾，实力暴增之后，就连这方虚空也是以他为中心发生了变化，就如同他的气势已经征服了这方天地。那把长鞭通体白色，却闪耀着银色的光芒，最主要是那鞭子上的鳞片栩栩如生，并不像是刻画上去，而像是本来就在鞭子上的一般。这把鞭子具有灵性，乃是一件王兵，并且绝非寻常的王兵，那等气势甚至能与楚风的风魔剑相媲美。好厉害的王兵，这便是大师姐那传说中的白金龙蛟鞭吧？太厉害了，此鞭乃是王兵之王，在他的面前，寻常的王兵也要为之颤抖，根本无法与其抗衡。那个南陵弟子有些手段，掌握着我等没有见过的手段，想必他也多半有着不俗的上乘王兵。不过可惜，与大师姐的白金龙蛟鞭相比，不管他有着怎样的王兵，都无法发挥出作用。看来这场争斗已经没有悬念了。看着那白金龙蛟鞭，羽化宗的弟子赞叹不已，因为他们早就见识过白若晨这白金龙蛟鞭的厉害之处了。接招！突然，白若晨出手了，他大袖一挥，优雅的姿势摆动之际，手中的白金龙蛟鞭便甩动起来。只听啪的一声脆响，宛如一道晴天霹雳。而在那鞭子炸响之间，一条白色的龙蛟也是浮现而出，夹带着阵阵怒吼，向楚风压迫而来。这白若晨果然来头不小，竟然真的拥有不弱于我风魔剑的王兵。看着那迎面而来的白龙，楚风不由眼前一亮，不过却并未太过惊慌。楚风战力极强，但却修为有限，如今就算动用了雷霆铠甲和雷霆翅膀，也只是与白若晨的修为相同。而白若晨出手便拿出了不弱于风魔剑的王兵，这则使得楚风本追赶上来的力量再度被比了下去。这种情况之下，楚风也是不能留手，必须以牙还牙才行。想到此处，楚风也不犹豫，手腕一转，那乌黑色的风魔大剑便出现在了手中。风魔剑一出，顿时天昏地暗，雷霆涌动，最主要的是层层暗黑色的气体竟自风魔大剑飞掠而出，宛如妖魔大军一般，向那条白色的龙蛟围攻而去。白色的龙蛟怒吼连连，威震八方，而那黑色的气焰却似妖魔鬼怪，哀嚎不断。如果说龙蛟的怒吼令人心惊，那么气焰的哀嚎则是令人胆寒。最主要的是，两者相互交织，在天际之上形成了黑白对立的两种阵势，非常的壮观。那是什么？那个家伙的王兵竟然也有着如此威势，竟然丝毫不弱于大师姐的白金龙蛟鞭，怎么可能？他究竟是何身份？从何得到如此利奥的王兵？楚风的风魔剑一出，顿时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毕竟风魔剑的威势也是强大无比，可以说丝毫不弱于那白若晨的白金龙蛟鞭。这样的王兵被称为王兵之王，根本不是寻常的戒灵师能够炼制出来的，哪怕是在这五之圣土，也是价值连城，是有是物价，可遇而不可求的宝物。这样的宝物，往往只有名门大势力的顶尖天才才能持有。楚风一个南陵弟子，竟然也有如此王兵，自然叫人吃惊不已。不过眼下人们却无法沉浸在对楚风的那封魔剑的惊叹之中，因为二人的战事越演越烈，已经激烈到了超乎人们想象的地步。二人从简单的王兵对决，已经提升到施展武技的地步，并且二人不是简单的施展一种武技，而是同时使中多种武技，攻防各异的武技在空中不断浮现，又不断撕裂，那种场面就连司空摘星都感觉叹为观止，就更别说那两名长老以及99位羽化宗弟子了。楚风与白若晨的争斗已经超乎了寻常弟子的手段，二人所展现的乃是绝世天才所拥有的超凡手段，这乃是天才之战，太不可思议了！想不到楚风竟强到了这种地步。先祖大人，您是对的，您是对的，我青木南陵终于等来了希望，这么多年漫长的等待都值了。这一刻，司空摘星激动的苍老的身体都开始颤抖。他虽然知道楚风强，但却没有想到楚风强到了这种地步。这样的战力，恐怕就连青木山那些最顶尖的天才也不过如此。可恶，我就不信我白若晨今日无法胜你。自己的攻势一而再再而三的被楚风化解，这使得心高气傲冷若冰霜的白若晨越发恼怒。恼怒之余，他的气息开始有所变化，一层又一层特殊而强大的气息开始自其掌心溢出，悄然地融入了白金龙蛟鞭之中。这种感觉，他是修炼了特殊的玄功，我若没有猜错，应该是禁忌玄功，难怪他的战力如此强，原来还有禁忌玄功作为支持。楚风明察秋毫，注意到白若晨此刻散发的气息有些不同，那是一种与众不同的力量，一种来自于禁忌玄功的力量。总之，此刻的白若晨更为强横，我看你如何接下我这招龙蛟鞭天下。突然，白若晨手中的白金龙蛟鞭光芒大盛，宛如明日一般刺人双眼。最主要的是，白若晨手中的龙蛟鞭已在此刻再度甩动起来，并且一层又一层恐怖的力量正在那龙蛟鞭内涌动，仿佛那力量只要释放而出，连虚空也是无法承受一般。终于，一道比雷鸣还要刺耳的声音在虚空之上炸响。与此同时，那龙蛟鞭竟在虚空之上抽动了一下，而那一下过后，那方虚空竟出现道道裂痕，最终崩裂开来，化作了漆黑一片。看来
他是动真格的了。看着那碎裂的虚空，楚风也是不由眉头微皱。五只圣土的一切与东方海域不同，这里的天更高，虚空也更为坚固，寻常的力量根本无法将这里的虚空击碎。但是此刻白若晨做到了，这说明他拥有着不寻常的力量。他在示威，向楚风展示此刻的他有多么强大。对于这种情况，楚风也是不敢大意，不由得握紧了手中的封魔剑，体内的武力开始以特殊的轨迹灌输到封魔剑内，因为他知道白若晨再度出手之际，就绝对不只是掩饰，而是对他的攻势。龙蛟边天下，果不其然，如楚风所料一样，白若晨在示威之后便对他出手了。那光芒闪闪的白金龙蛟边，似是一条活着的蛟龙一般，对着楚风甩动而来。一股肉眼看不见却能够亲身体验到的恐怖威势，也一同卷向了楚风。那恐怖的威势，连虚空都被其吹得抖动，就别说楚风了。可是哪怕如此，楚风却也没有丝毫退缩之意，反而眼中满是自信的神情。这一招是我以封魔剑的特性所创，也是我所创以来第一次使用，它还没有名字，今日我便为它命名，叫做屠龙封魔斩。突然，楚风手中的封魔大剑也是猛然挥动，只见那乌黑色的大剑在半空划过一道半月形的弧度之后，一层巨大的半月形光刃也是自那其中爆射而出。暗黑色的光刃可谓是楚风手握封魔剑之时所常用的攻击手段，不过这一次却是与众不同，不仅面积扩大了10倍，就连威力也是提升了10倍。最主要的是，当那半月形的光刃出现之后，竟自那其中传来阵阵令人胆寒的声音。那声音似哭声，似惨叫，又有咆哮，又有兽鸣，似是孤魂鸣冤，又似妖魔示威，总之异常骇人。而这便是封魔剑的巅峰力量。封魔剑顾名思义，这是一把封印了妖魔的剑，它的真正力量并非剑体本身，而是剑内所封印的戾气。此刻楚风将这戾气解封，并且将它巧妙地融合到了自己的攻势之中，就创造出了全新的攻势，这便是楚风屠龙封魔斩。而楚风之所以给它取名为屠龙封魔斩，那是因为楚风第一次使用这一招来对付的乃是白若晨的龙蛟边天下，所以顾名思义，楚风是准备用他的屠龙封魔斩灭掉白若晨的龙蛟边天下。而事实上，这两个由绝顶王兵所演化出的招式，从威势上都是惊天动地，极为骇人。不过究竟孰强孰弱，也是马上就见分晓。在那天的抖动之间，众人观望之际，楚风的屠龙封魔斩与白若晨的龙角边天下终于碰撞在了一处。白若晨的龙蛟边天下乃是由王兵本体所发，虽然凶猛，但是白若晨毕竟是女子，她的力量偏为柔弱，乃是刚柔并济的招式。而楚风的屠龙封魔斩就完全不同了，霸道的力量几乎没有瑕疵，所以这也使得他的力量得以完美发挥，最终占据了优势。两者相对，荡起了强大的涟漪。但因屠龙封魔斩的威力更强，并且与白若晨的白金龙蛟边发生了正面的对垒，所以那白金龙蛟边也是随着涟漪向后飞掠而去。白若晨此刻紧握着白金龙蛟边，可是却因为那惯力实在太强，他也是无法掌控，一时之间竟被那向后甩去的白金龙蛟边给带的在半空之上转了一圈，险些没有从内圈之中甩出去。大师姐竟然，虽然交战之后二者皆未受伤，但是毕竟站在原地，未受丝毫影响，而白若晨却是被自己的王兵给带的转了一个圈，这细微的差别已是分出胜负。这一次交战，楚风的屠龙封魔斩比之白若晨的龙蛟边天下的确是更胜一筹，不枉屠龙一名。不过这样的结果可就让羽化宗的人有些难以接受了。白若晨是谁？那可是他羽化宗准备用来在青木山惊艳各方势力的王牌，可是就是这样强大的白若晨，在与楚风的几番交手之后，竟然没有占到丝毫的便宜，这着实让他们感觉不可思议。尽管此刻楚风通过特殊的手段使得修为与白若晨一样，乃是3品武王，但毕竟楚风的真实修为只是1品武王啊，这不就是说这个南陵弟子真的比白若晨还要厉害，还要继续吗？是你现在认输，还是将你从内圈之中逼出去？楚风的屠龙封魔斩占据了上风，此刻他的心情大好，笑眯眯地冲白若晨说道。而令人意外的是，一直被楚风气得不轻的白若晨此刻竟然平静了下来，说道：事到如今，我不得不承认你很强，不过这场切磋事关荣誉，我是不会认输的。白若晨话落之际，美丽的眼眸之中突然闪过了一抹不易察觉的狠色，可见这位天才女子真的认真了。不过尽管知道先前的对决绝非白若晨的杀手锏，但楚风也并非是简单的角色，所以他释然一笑道：这么说来，你是准备让把你逼出内圈了？不是你把我逼出内圈，而是我要把你逼出外圈。突然白若晨的嘴角掀起了一抹冷笑，随后眼中的狠色更浓，一层层磅礴的王级武力便自其体内席卷而出。他一只手紧握着手中的白金龙蛟边，另一只手突然张开，猛然喝道：人尽3连击！白若晨话音刚落，他那娇柔的身体便如同爆发的火山一般，强大的王级武力毫不掩饰地释放而出，并且极为凶猛。而最令人吃惊的是，那凶猛的王级武力离开白若晨身体的同时，便转化成了具有形态的生命体，盘踞在白若晨的上空。一条长达1000米的巨龙，满身火焰，正在翻腾。一把长达100米的利剑，通体银白，闪闪发光。一只高大威猛的巨兽，满身利刃，怒吼连连。这并非是真正的生命体，而是3种强大的武技。这并非是寻常的武技，而是蕴含着禁忌力量的禁忌武技。3种禁忌武技被白若晨一口气施展而出。最主要的是，
此刻他虽长发舞动，散发着宛如女王一般的强大威势，但是脸色却红润如初。这说明，哪怕施展出这样的武技，他也并没有受到多大影响。3种人境武技竟然同时施展而出，太可怕了！这便是大师姐的力量吗？见到这一幕，羽化宗的众位弟子几乎都被惊呆了。身为羽化宗的核心弟子，他们自然也掌握着人境武技，但是却也知道人境武技有多么可怕。同时施展3种人境武技，这是非常厉害的表现。这个丫头竟然这么厉害！事实上，这一刻就连司空摘星的脸上也是布满了震惊之色，被白若晨的手段所惊呆了。轻而易举的便同时施展出3种人境武技，这真的是震惊了全场。不过，这却并非白若晨的真正用意。当3种人境武技凝聚而成之后，他并未马上对楚风发动攻势，而是意念一转，竟将那悬在上方的3个庞然大物融为了一体。3种人境武技最终合成了1种人境武技，不仅气势变得更强，那其中蕴含的威力也是得以增强。火焰、嘶吼、尖牙、利爪。如果说先前的3种武技各具形态，外貌明朗，那么此刻的融合武技更似一个变化莫测的凶猛魔兽，不仅具有着变化莫测的形态，还具备着毁天灭地的威能。融合武技竟然融合了人境武技，而且还是3种。见到这一幕，所有人都不由倒吸一口凉气。他们发现，原来他们还是小看了白若晨。白若晨并非是同时施展出3种人境武技这么简单，看来若晨是认真了。这样一来，那南陵弟子要如何抵挡，真是令人期待啊！不过就在众人震惊之际，白若晨的母亲，这位来历不凡的宗主夫人却很平静。对于自己女儿的实力，她作为母亲的自然非常清楚，所以不管白若晨施展怎样的手段，她都不会吃惊。毕竟这一切她早就了然于胸。不过她毕竟不是简单的角色，当所有人都在关心楚风能否挡下白若晨这击的时候，她却注意到，哪怕白若晨融合3种人境武技，楚风却也是面不改色。这说明楚风拥有着一定的自信，能够应对白若晨的攻势，只不过他不确定楚风会怎样应对，所以他很是期待。楚风，借用你的一句话，是你认输，还是让我将你逼出外圈？你若认输，南陵之塔你还是可以进去，但你若不认输，我可不敢保证此击之后你是否能够活着。白若晨开口了，此刻在他那冷若冰霜却美丽动人的脸上，却多少涌现出了一些自信。然而对于白若晨的话，楚风却是淡淡一笑，随后说道：看来你是选择让我把你逼出内圈，真是不知好歹。见楚风竟如此不将他放在眼中，白若晨再次动怒，意念转动之间，那悬浮在他上方的融合武技便夹带着阵阵怒吼以及毁天灭地的威势，从天而降，宛如天降惩罚一般，向楚风席卷而来。好恐怖的威势！那武技从天而降，不仅是虚空崩碎，就连大地也在抖动，仿佛地震一般。在这种变化下，莫说羽化宗众弟子，甚至是那2位长老，皆是不由得冒出了冷汗。哪怕这攻势不是对准他们的，但他们也不由得感到害怕，因为那攻势太可怕了。若是对准的是他们，他们将必死无疑。可是谁曾想，就是这样恐怖的武技之际，楚风却突然闭上了双眼，并且这一刻，以楚风为中心，四面八方的虚空竟然颤动起来。此刻，楚风周围的颤动乃是由弱转强，甚至已然在虚空之上浮现出了道道裂痕，一股极为强大的气息，将那虚空镇压的都要粉碎。在这种变化之下，天地之间磅礴的王级武力宛如飓风一般，开始向楚风汇集而去，磅礴而凶猛，却又最终被楚风所吸收。这种感觉，莫非感受着楚风所引起的变化，白若晨也是面容一变，若有所思之间，似是想到了什么。然而就在这时，楚风的双眼猛然睁开，与此同时，一股极为凌厉的气息也是自其眼中浮现而出。糟了！见到楚风此刻的变化，白若晨顿时就慌了，因为他已经意识到他的猜测是对的，楚风竟真的掌握着他所猜测的手段。这一刻，他使尽全力，将自己的融合武技向楚风催动而起，想在楚风施展出接下来的手段之前，将楚风击败。可是他还是小看了楚风。这一刻，自楚风的体内已经开始爆射出一道道血红色的气体，那气体很是诡异，形态似利刃，却又似游蛇，不仅密密麻麻数不胜数，更是发出鬼哭狼嚎，极为瘆人的声音，就宛如他们是来自地狱的小鬼一般。最主要的是，当那血红色的气体出现之际，顿时天的变色，它们不仅蕴含着恐怖的力量，且速度更是快到惊人，只是眨眼的功夫，便覆盖那片天地的各个角落。而这一刻，楚风的嘴唇蠕动，一字一句地说出了5个大字：的、晋、苍、明、斩。第一斩一声落下，宛如幻军之令，那诡异而恐怖的气体，在一阵鬼哭狼嚎之间，便夹带着毁天灭地的威势，向白若晨那迎面来的融合武技汇集而去。最终，只听咔嚓一声巨响，一道血红色的斩击便以交叉的形式，再落在了那恐怖的融合武技之上。一击之后，那蕴含着无穷威力的融合武技，竟然化作了磅礴的烟雾以及凶猛的飓风，消散开来。白若晨以3种人境武技所融合的武技，竟被楚风轻而易举的破解。这样一幕，让所有人都是目瞪口呆，那瞪圆的双眼之中，满是难以形容的震惊。第2斩，然而楚风却并没有就此收手，也没有给予他人反应的时间，他又是轻喝一声，与此同时，又有一道血红色的斩击浮现而出，向白若晨斩切而去。在那血红色的斩击逼迫之际，莫说是他所过之处，就连他前方的虚空也是如同碎裂的镜面一般，开始纷纷破碎瓦解。该死！楚风的地境苍冥斩使用的太过突然，
并且出乎人们预料，白若晨根本没有任何选择。为了活命，他只得身形一纵，向后跳跃而起。然而就在这时，那血红色的斩击却是突然化解，竟然被楚风给解除了。与此同时，那自楚风体内而散发出的恐怖威压也是烟消云散，虚空之上恢复了先前的宁静。对于楚风突然之间的举动，人们有些意外。本以为是楚风力量有限，无法催动这恐怖的武技，但是看着楚风面色红润，明显未受丝毫影响，这说明他完全有能力继续催动武技。而当人们将目光投向白若晨之际，则是恍然大悟，原来先前白若晨为了躲避楚风的禁武技，已经离开了内圈。这场切磋胜负已分，是南陵弟子，楚风赢了。沉默。此时此刻，这方天地一片寂静，所有人都在凝视着天空，震惊，做不到不震惊。当羽化宗被视为王牌的白若晨败在了他们看不起的南陵弟子手中，他们的心中的情绪可不仅是震惊这么简单。然而就在这时，突然一阵响亮的掌声传来，顺身观望，只见一名满头白发的老者正站在不远处，拍手鼓掌。这名老者真的很是苍老，起码活了200个岁月，不过却面容慈祥，尤其是他脸上的笑容，让人感觉非常的和蔼可亲。拜见宗主大人。而见到这位之后，羽化宗的众人除了宗主夫人和白若晨外，都是赶忙施以大礼，就连司空摘星也是不敢有所怠慢，而是对着这位老者抱拳施礼，说道：南陵掌教，拜见羽化宗宗主。司空掌教，咱们本是平辈，何来拜见之说？叫我名字即可。羽化宗宗主说话之间，已来带司空摘星近前，将司空摘星搀扶起身。既然周宗主这么说了，那司空摘星也就不再见外了。见状，司空摘星也不再死守成规，这就对了吗？羽化宗宗主点了点头，随后便看向楚风，问道：这位小友不知尊姓大名？晚辈楚风，拜见宗主前辈。楚风施礼回道：这位小友真是好身手，竟然能够将地禁武技运用得如此自如，小女败在你的手中也是不冤。羽化宗宗主点了点头，随后对司空摘星说道：司空掌教，你可真是收了一位好徒弟啊，恭喜恭喜。对于羽化宗宗主的话，司空摘星笑而不语，只是微微点头，表示接受羽化宗宗主的夸赞。宗主前辈，先前白姑娘说，只要我能够将她逼出内圈，从此以后这南陵之塔便只归我青木南陵所有，你羽化宗不得再利用南陵之塔，不知这件事可还算话？突然楚风问道：当然算话，此事既然我已应允，就绝不食言。就在这时，宗主夫人突然开口了，说话之间，她飞掠到羽化宗宗主的身旁，妩媚一笑，说道：是不是啊，智贤？既然你已应允，那自然算话，何况这南陵之塔本就是青木南陵的产物。羽化宗宗主笑着点了点头，可以看出二人的感情似乎很好。不过在楚风来看，白若晨的母亲最多40出头，并且风韵尚存，而羽化宗宗主则活了至少200年，是个真正的糟老头子。至于实力，二人都是深不可测，无法看出谁强谁弱。这样来看，就算是羽化宗宗主更强，那也不会比宗主夫人强太多。综合比较，羽化宗宗主还真有些配不上这位美艳的宗主夫人。毕竟宗主夫人如此年纪，已有如此作为，那等她到了羽化宗宗主这个年纪，她的作为肯定会远远的超过羽化宗宗主。所以楚风有点想不通，这位宗主夫人如此优秀，又有着白若晨这样一个天才级的女儿，说明她的修武天赋应该极强，为何要嫁给羽化宗宗主呢？说是她有所图，但也这实看不出这羽化宗有什么值得她图的。虽然看出不对，但楚风也懒得管，毕竟这是人家的事。何况羽化宗宗主与白若晨的母亲都不像是糊涂之人，既然他愿意，那就谁也管不着。所以楚风也不顾及众人的眼光，而是指着先前那99位弟子用来修炼的阵法说道：既然算话，那何时取消这阵法？小友先入南陵之塔吧，待你从塔中出来，我便收回此阵。羽化宗宗主说道：那好。见状，楚风也不再废话，直接向南陵之塔那敞开的入口行去。楚风小友等一等。可就在这时，羽化宗宗主却再度开口制止：宗主前辈有事。楚风问道：老夫的确有一事相求。羽化宗宗主说道：前辈请说。楚风说道：两位长老，时间不早了，带着这些弟子回去吧。羽化宗宗主并未直说，而是看向了那2位长老以及99位弟子。遵命。见状，2位长老与99位弟子赶忙起身离去，不敢再有所逗留。而这一刻，楚风知道羽化宗宗主若是真有事相求于他，定然是一件保密的事情，至少是这些长老和弟子所不知道的事情。果不其然，就在那些长老和弟子离开后，羽化宗宗主开口了。他先是看向了司空摘星，说道：想必司空掌教应该知道，我师尊也就是我羽化宗的上任掌教，在5年之前去世了。对于刘前辈去世的消息，我听说了。司空掌教点了点头。那司空掌教可知道我师尊是怎么死的？羽化宗宗主问道。刘前辈修为高深莫测，但却年岁已高，应该是受限来至吧？司空摘星说道。你只说对了一半，我师尊的确是受限将至，但却并非是死于寿命的终点，而是死在了这南陵之塔之内。羽化宗宗主说道。南陵之塔。听得此话，司空掌教不由吃了一惊。实不相瞒，这南陵之塔不仅仅是你青木南陵无人攀登到顶端，就连我羽化宗的历代前辈也从未有人攀登过顶端。我师尊年轻之时便是羽化宗1等1的天才，哪怕进入青木山后，也是当年有名的核心弟子。若不是执意要回到羽化宗，他老人家在青木山内也会有着极高的地位。可以说他修武一生，留下了诸多传奇经历，但是他却也是挑战着南陵之塔，
失败者的其中之一，这一直是我师尊的一个心结，所以他想在受限将至之际，再度挑战一下南陵之塔。可是不曾想，进入南陵之塔后，他老人家便再也没有出来过。足足过了1年，师尊还没有出来，我便知道师尊很可能已经在南陵之塔内遭遇了不测，所以便对外宣布师尊已经死了。羽化宗宗主说道：“那位前辈到底有没有死？”宗主前辈进去看一看，不就知道了吗？楚风说道：“进去过，不过南陵之塔内的压力实在太强，在第7层我便难以再行寸步，而我师尊据说是能够踏入第8层的，所以我无法见到师尊。”羽化宗宗主摇了摇头。这一刻，楚风看了一眼南陵之塔，发现此塔共有10层，而听羽化宗宗主的话，楚风知道这南陵之塔定是一层比一层难才对。想到此处，楚风又不由得看向了白若晨，问道：“白姑娘也曾进过南陵之塔，不知你走到了第几层？”听得此话，白若晨很是不悦地瞪了楚风一眼，轻哼一声，没有说话，但却表现出了严重的不满。而这一刻，白若晨的母亲则是妩媚一笑道：“小女不才，只是走到了第6层。”听得此话，楚风却是目光微变，似是想到了什么，不过并未点破，而是看向羽化宗宗主，问道：“我若没有猜错，宗主前辈是想让楚风帮忙将前辈师尊的遗骸带回来，是吗？”楚风小友说的没错，若是你能够看到师尊的遗骸，还望将他完整带回。羽化宗宗主点了点头，并且话语之中还有着几分请求之意，这是应该做的。晚辈若是能够寻得宗主前辈师尊的遗骸，定会将其带回。楚风点头应下。楚风小友，南陵之塔乃是百里悬空前辈所布置的阵法，此阵极强，我师尊若不是强行攀登，也定然不会丧命其中。所以楚风小友，切莫难为自己，若是感觉身体不适，难以支撑，还望放弃为好。羽化宗宗主劝道：“多谢宗主前辈提点，楚风定会量力而行。”楚风抱拳道谢，随后便进入了南陵之塔之内。顺着入口进入，最先映入楚风眼帘的乃是一道结界大门，而跨越结界大门之后，才是真正的南陵之塔内部。南陵之塔从外观看是一座不是很大的古塔，但是从内观看可就完全不同了。至少这第1层很是辽阔，不过这也倒并不奇怪，这南陵之塔本就是大阵凝聚而成，强大的界灵师甚至可以开辟出辽阔的天地，所以制造出这样的地方实际上并不难，哪怕以楚风现在的手段也可以做到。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进入者南陵之塔之后，楚风的确能够感受到一股压力，不过这压力对于楚风来说简直不值一提。就这样，楚风并未在此处停留，而是向上攀登，每攀登1层，那股压力都会增强，不过却都是楚风可以承受的范围之内，一路畅通无阻。不过楚风却在第6层停留了下来。南陵之塔的内部空间越是向上越是狭窄，第6层已经远没有第1层那么辽阔。楚风四周扫视了一下，嘴角不由掀起了一抹看穿的笑意，说道：“第6层的压力能够难住白若晨，真是笑话。”话罢，楚风便继续前行。来到第8层的时候，楚风曾特意仔细观察一番，但却并未发现任何人的遗骸。就这样，只得向第9层行去。可就在第8层通往第9层的楼梯上，楚风发现了一具遗骸。这具遗骸呈现的是攀爬状，显然是在向第9层攀登。不过可惜他并未成功，而是死在了楼梯之上。看到这具遗骸，楚风想都不用想就知道，这肯定是羽化宗宗主的师尊，好强的修为。楚风观察了一下这具遗骸，虽然此人早已死去，剩下的只有一堆白骨，但是他的白骨也是与众不同，洁白如玉，还散发淡淡的微光，看着就像是至宝一般。实际上这具遗骸的确算得上是至宝。修武者修炼到一定的境界，肉身便会变得极度强悍，人死之后修为会消逝，没有了力量的循环灌输，肉身也会腐烂，但是骨骸却不会。修武者的骨骸就算不如活着的时候也是非常坚固的，甚至有人用强者的骨骸来炼制兵器。而这座骨骸内所蕴含的本源告诉楚风，他生前是一位半地强者，不过楚风却无法分辨出他生前的修为究竟在什么境界。半地的本源，快帮我炼化，本女王定能突破修为。这一刻，蛋蛋兴奋无比，半地强者的本源，那对于他来说绝对是大补之物。蛋蛋，带我进入青木山，我会替你找本源的，但这具遗骸的本源你不能动。楚风颇为为难地说道。为什么？蛋蛋小嘴一撇，有些不解。我答应羽化宗宗主要将他师尊的遗骸完整的带出去，若是炼化了他师尊的本源，那又怎么能说是完整的带回呢？楚风说道。那这样，你帮我将它炼化了，然后将这遗骸给毁掉，回去就说没看见，那不就得了？蛋蛋说道。受人之托，忠人之事，我怎能应了羽化宗宗主的请求，又做这种不忠不义之事？楚风说道。那怎么办？就将这遗骸还给他们吗？你是不是忘记先前他们是怎么对你们的了？何况这半地遗骸的本源，就算你完整的带回去，那羽化宗宗主也未必会放过，还不如你收了呢。蛋蛋说道。先不说，我觉得羽化宗宗主是一个尊师重道之人，就算他将自己师尊的本源炼化，那是他的事，而将这遗骸完整的带回去，则是我的事。楚风说道。算了算了，我理论不过你，这本源本女王不要了还不行吗？收起来，继续走吧。蛋蛋撇了撇嘴，虽然他很想炼化那本源，但却也并未因为楚风不给他炼化而生气。放心，蛋蛋，带我进入青木山，我会找时间为你寻找本源，来恢复你的力量。虽然蛋蛋没有生气，但楚风还是看出蛋蛋很迫切的希望自己的力量恢复，所以下定决心，日后一定要帮助蛋蛋。毕竟蛋蛋为了他已经付出过很多了，别酸了，本女王没那么急，何况想恢复我的力量，
累死你也找不够那么多的本源，至少在这5只圣土是没戏了。本源的事你就不用想了，若是有机会碰到，就帮本女王炼化一下，碰不到就算了，还是抓紧提升你的力量要紧。若是哪一天你的父亲认了你这个儿子，让他帮我解除封印不就好了？相信你的老爹有这个本事吧？就算你老爹没有，你娘亲肯定有，毕竟是他将我封在你体内的。淡淡说道。听得淡淡的话，楚风不由心头一暖，他如何不知道淡淡是在为他着想？而淡淡若是这样，楚风越是愧疚，尤其是在他将眼前蕴含着浓郁本源的骨骸收起之际，那种对淡淡的愧疚更是刺痛了他的心。不过受人之托，就当忠人之事，这本源楚风绝对不能动，但是日后他一定要想办法为淡淡寻找更好的本源，否则他的愧疚将无法抚平。也的确有些对不住淡淡。将宗主师尊的遗骸收好后，楚风便来到了第9层。到了第9层之后，这南陵之塔的威压已是相当强悍，甚至能与远古仙池最深处的压力相比。不过这却依然难不到楚风，毕竟连远古仙池最深处的威压他都能抵挡，又何况这里的？只不过顺着楼梯向上前行，来到通往10层的关口之际，却又出现了一道结界大门。凭借楚风的经验，他觉得这结界大门可非同寻常，这不像是简单的入口，在那结界大门的另一端，很可能是一种阵法，并且不是寻常的阵法，多半是这南陵之塔的最后一个关卡，也是真正难以通过的。看来想要通过这南陵之塔，比我想的要难啊！难怪几千年过去了，没有一人能够登顶。到了这里，楚风已是别无选择，若是想要到达顶层，那就必须进入此处不可。所以楚风并未犹豫，直接踏入了其中。而在踏入结界的那一刻，楚风突然感觉眼前一花，大脑都在这一刻炸响了，眼前一片模糊，耳边尽是轰鸣。好恶心的阵法！楚风心中暗道不好，这阵法的确太恶心了，并非是考验你的承受力，而是直接影响你的感官。此刻楚风的五感都被影响了，是很恶心的那种影响。楚风根本无法改变什么，只能通过自己的意志继续前行。这真的是一种煎熬，足以令人崩溃。哪怕是楚风也有些动摇了，因为他发现停留在原地这种影响一般尚可忍受，但只要向前便会增强，非常的难受。可若是后退，那种影响就会瞬间消失。可是楚风却不能退缩，毕竟此事不仅仅关系到青木南陵的荣耀，也关系到他自身的荣耀。好说歹说，他是来自天外的，他不仅仅来自强大的家族，更是有着了不起的父母。若是这种阵法都过不去，未免太给他的父母丢人了。所以楚风只能前行，哪怕面临着意志崩溃，甚至生命危险，楚风也绝不放弃。何况他还是有着一些自信的。终于在楚风顽强的意志之下，那种令人头昏眼花甚至意识错乱的感觉消失了。浮现在楚风身前的乃是一道结界大门，回头观望，能够看到通往第8层的结界大门。而他先前走过的原来是一道长廊，这长廊的四周皆是闪烁微光的符咒与纹路。最主要的是，他竟在此处感受到了一丝熟悉的气息，那竟是白若晨的气息。这个丫头果然撒谎了，她哪里是只走到了第6层，明明来到了第9层，并且还走入了这道长廊。只不过她为何要撒谎呢？楚风想了想，不知道白若晨的打算，但他却知道白若晨没有通过这长廊的考验，他只走到1/3便退缩了，但是楚风却通过了。想到此处，楚风的嘴角不由掀起了一抹得意的微笑，因为这最后的关卡的确很难，不过他做到了。这一刻，楚风脚步向前一踏，便跨越了那道结界大门。当视线恢复正常之际，他已经进入了南陵之塔的第10层。第10层相比于第9层更要狭窄，真的很小。不过这都不重要，重要的是在这狭窄的空间内有着一个很重要的东西，那是一座石质的雕像。雕像刻画的是一位老者，这位老者身材高大，面容良好，那股道骨仙风之气，一看就知道他是一位世外高人。最主要的是，这位老者的手中拿着一把剑，这把剑长有1米，并非雕像，而是实物。不过若是仔细观看，便会发现这并非是一把剑，而是一把钥匙，一把不同寻常的钥匙，结界钥匙。楚风一眼就认出这是一把结界钥匙。随后楚风又仔细观察了一下，发现除了这座雕像，还有那把雕像手中的结界钥匙之外，这第10层没有任何东西。这一刻，楚风几乎能够确定，那座雕像就是他青木南陵的开山祖师百里玄空，而百里玄空手中的钥匙就应该是所谓的信物。晚辈楚风拜见祖师。想到此处，楚风对着那雕像施以一礼，毕竟他是青木南陵的弟子，而百里玄空是青木南陵的祖师，所以哪怕这是雕像，但也代表着百里玄空。楚风必须施礼，施礼之后，楚风才走上前去，想将那结界钥匙取下。可是谁曾想，楚风的手掌刚刚触碰到那结界钥匙，顿时光芒四射。与此同时，一股特殊的力量已是自结界钥匙释放而出，顺手而入，紧随其后，那力量又从楚风的体内回到了结界钥匙之内。而最令楚风心惊的是，当那力量回到结界钥匙之内时，楚风的气息也被带了回去。这一刻，楚风的身体竟多了一份牵绊，那是这把结界钥匙的自行认主。楚风感到意外，尽管他早就意识到这结界钥匙不一般，但却没有想到这钥匙会这么利奥的，竟然具备自行认主的功效。只是楚风想不通，作为一件信物，这结界钥匙应该交给羽化宗保管，他认主了，这算怎么回事？不过百里玄空既然这么安排，就肯定有他的用意，所以楚风也不再多想，而是拿着结界钥匙向出口行卷。这种感觉，可是就在楚风走到出口的结界大门之际，突然目光一闪，随后赶忙身形回转，
将目光投向了百里悬空的雕像。因为就在刚刚，楚风竟然感觉到有人从背后注视着他，而那目光的来源正是百里悬空这座雕像的眼睛。不过此刻这座雕像没有任何异常，如先前一样平静。心有疑虑的楚风开始用天眼观察，但依然没有发现异常。难道是错觉？楚风对自己的感应能力很有自信，所以他并不觉得先前的感觉是错觉。可是当无法寻得这雕像的异常之后，他又不得不信。祖师大人，弟子走了。不过在临走之前，楚风又再度对着百里悬空的雕像施以一礼，这才转身行去。这一次楚风没有再感觉到那种目光，不过他的内心却难以平静。毕竟这件事发生了，他便觉得这是很是怪异，因为那目光像是来自一个人类。楚风自南陵之塔走了出来，当他自门口走出的时候，发现羽化宗宗主、司空摘星、白若尘以及白若尘的母亲皆在。当司空摘星等人看到楚风安然走出后，都不由得松了一口气。毕竟这南陵之塔非同小可，虽说进去容易，但出来可未必容易。然而当众人看到楚风手中的结界钥匙之后，却不由一愣，尤其是羽化宗宗主白若尘以及白若尘的母亲，他们的脸上更是涌现出了无比的吃惊，就犹如他们认识那结界钥匙一般。掌教大人，宗主前辈，这是我在第10层找到的，应该就是祖师留下的信物吧？楚风拿着结界钥匙上前说道。楚风，你登顶了！这一刻，司空摘星满面狂喜，狂喜之中还有着一抹不可思议。尽管他已经有所猜测，但是当楚风亲口说出这句话后，他还是激动无比。对，就是他。而羽化宗宗主更是直接将那结界钥匙接了过去，他没有刻意掩饰，所以他脸上的喜悦之情可谓丝毫不比司空摘星少，就如同这结界钥匙对他来说非常重要一般。而他此话一出，司空摘星更是激动的不得了，因为羽化宗宗主既然承认，那就更是说明楚风拿的这件信物是正确的。楚风真的成功了。自此青木南陵的开山祖师百里悬空创建这南陵之塔以来，已经过去了几千年。这几千年来，他青木南陵陆陆续续不知有多少人曾进入过南陵之塔，可却全部失败而归，不仅被羽化宗的人耻笑，就连他们自己也感觉脸上无光。于是到了后面，除非是相当优秀的弟子，否则他青木南陵都不敢带到这羽化宗来闯这南陵之塔了。就这样，青木南陵来羽化宗的次数越来越少，但哪怕如此，也却没有一人成功，皆是失败而归。而如今楚风竟然成功了，成功的拿到了南陵之塔内的信物，这就叫司空摘星想不激动都不行。青木南陵多少代人的梦想，竟然在他这一代实现了，这是一份荣耀，一份属于他青木南陵的荣耀。最主要的是，这一刻他更加坚信楚风就是百里悬空所说的那个人，楚风就是他青木南陵的希望。可就司空摘星高兴不已之际，羽化宗宗主却是突然眉头紧皱起来。周宗主有什么不对吗？见状，司空摘星赶忙问道。他真的害怕出现什么状况。如今他已经确定楚风就是青木南陵的希望，但是他却不能保证楚风在青木山内一定安全，所以他还是发自内心的希望羽化宗愿意帮助他们，能够保护楚风，这样一来他也会安心不少。司空长叫楚风小友，你们随我来一下吧。突然羽化宗宗主腾空而起，与此同时白若尘和其母亲也是一同飞到了半空之上，他们并未直接离去，而是脚踏虚空，目视楚风与司空摘星在等候他们跟来。见状，楚风与司空摘星彼此互看一眼，也是腾空而起，跟上了他们三人。就这样，羽化宗宗主带路，将楚风与司空摘星带到了一座异常恢宏的古老宫殿。这座古老宫殿非常亮的，不仅大气磅礴，外观不凡，在这宫殿之外更是布置了层层结界，甚至有半地级别的当家长老守护，一眼就能看出此处乃是羽化宗的禁地。羽化宗宗主将楚风等人带入古老宫殿之内。进入这古老的宫殿后，楚风发现这里面也同样很是气派，不过最吸引楚风的却是这宫殿深处的一座巨大雕像，那是一座石质雕像，高达近100米，非常的雄伟。不过最令楚风吃惊的是，这座雕像的样貌竟与南陵之塔顶端百里悬空的雕像一模一样。这是见到这座雕像，楚风的眼中涌现出了一抹意外。这座古老的宫殿不仅气派，更是建造了有些年头，可以看出乃是羽化宗的圣地。而在这样的圣地，怎么会在首位摆上他南陵祖师的雕像？晚辈周志贤拜见祖师。而就在楚风意外之际，羽化宗宗主竟突然跪倒在地，对着那雕像施以叩拜大礼。晚辈司空摘星拜见欧阳祖师。与此同时，司空摘星竟然也跪倒在地，对着那雕像施以大礼。司空前辈，这是……对于这一幕，楚风似乎想到了什么，于是不由传音于司空摘星，疑问究竟。这乃是羽化宗开山祖师，我南陵祖师的好友欧阳前辈，按理来说我们也该施礼。司空摘星回复道。晚辈楚风拜见欧阳前辈。听得此话，楚风对着那雕像抱拳施礼，但却并未施以跪拜大礼。理由很简单，就算这位乃是百里悬空的好友，羽化宗的开山祖师，但毕竟不是楚风的祖师，所以楚风可以施以跪拜大礼，也可以不施以跪拜大礼，而楚风则选择施礼而不跪拜，毕竟这不是他的祖师。真是奇怪，那南陵之塔之上放的原来是这羽化宗祖师的雕像啊！这一刻，蛋蛋也是忍不住开口了，因为之前他与楚风一样，都以为这座雕像是百里悬空的呢。事实上，此刻楚风也是颇为意外，所以他再度传音于司空摘星，问道：司空前辈，这羽化宗内有开山祖师的雕像，为何我青木南陵之内没有见到过百里悬空前辈的雕像呢？这个
据说我南陵祖师不允许有人为他画像，也不允许有人为他刻画雕像，所以我南陵才没有百里祖师的雕像。司空摘星说道。原来是这样。楚风点了点头，并未多想，毕竟有些人本身就有怪癖，的确也有人不喜欢别人将他的容貌随意的摆放于其他地方。楚风小友，你与这结界钥匙认主了吧？就在这时，施完跪拜大礼的羽化宗宗主站起身来，对楚风问道，并且他的目光很是凝重，紧紧地盯着楚风。这种目光让楚风感觉有些不自在，不过楚风却并未撒谎，而是点了点头，说道：晚辈的确与这结界钥匙认主了，不知可有何不妥？厉害，真是太厉害了，竟能与这把结界钥匙认主。听得此话，羽化宗宗主似是如释重负，一边打量楚风，一边点头夸赞，情绪有些激动。与此同时，白若晨看向楚风的目光也是充满了惊讶，而白若晨母亲的目光则更为复杂。就这样过了好一会，羽化宗宗主才看向司空摘星，说道：司空掌教，这么多年过去，那么多位前辈逝去，我想也是时候让世人知道了。周宗主，你所指的是？司空摘星有些不解，是时候让世人知道我羽化宗与你青木南陵实际上是极为要好的联盟势力了。羽化宗宗主说道。周宗主，这样说来，你是……这一刻，司空摘星欣喜不已。祖师之言，不可不遵。当年祖师遗言，只要你青木南陵有人取得南陵之塔的信物，我羽化宗就应当与你青木南陵联盟，从此同存共灭，共进退。按祖师之言，楚风小友所持之物正是南陵之塔内的信物，所以从今日起，我羽化宗就是你南陵的一部分，而你南陵也是我羽化宗的一部分。羽化宗在，南陵便在。羽化宗宗主信誓旦旦地说道，话语之中充满了诚恳。好，从今日起，青木南陵与羽化宗同存共灭，共进退。听得此话，司空摘星连连点头，他能够感觉到羽化宗宗主的诚意，对方是真心要与他们联盟的，而这正是他之前一直希望甚至所盼望的事，也是他此行的目的，如今竟然实现了，他自然狂喜不已。不过司空掌教今日将你们带到此处，还有一件事想请楚风小友帮忙。羽化宗宗主说道。周宗主，不知是何事？司空摘星问道。宗主前辈，若是有事，您尽管吩咐即可。与此同时，楚风也是开口道，这件事还要从头说起。羽化宗宗主说话之间，将手摸向乾坤袋，而当乾坤袋闪烁之间，一把结界钥匙便出现在了手中。这把结界钥匙竟与楚风手中的结界钥匙极为相似，除了细微的差别之外，简直完全相同。最主要的是，这两把结界钥匙散发着相同的气息，说明两者应该是由一人打造而成，皆是不菲之物。其实当年不知是你南陵祖师百里前辈给你青木南陵出了一道难题，我羽化宗的祖师也同样给我羽化宗出了一道难题。我羽化宗内如今虽不缺少人尽武技，但却都是我羽化宗的前辈自己 solo 来的，与祖师并无太大关系。所以说当年我羽化宗的祖师其实并未将他的手段尽数传承下来，至少他老人家所掌握的独门武技没有传给我们，而是放在了一个地方，而那个存放祖师武技的地方就是这里。羽化宗宗主说道。这里，司空摘星不免有些意外，他并非是因为这里藏有羽化宗祖师的独门武技而感到意外，他意外的是羽化宗祖师原来也没有尽数将自己的手段传承下来。可是哪怕如此，羽化宗发展的也是顺风顺水，至少比他青木南陵强了不知道多少倍，这才是他吃惊之处。因为这说明他青木南陵如此落寞，一方面是南陵祖师百里悬空没有传承手段，而另一方面是他们这些后辈自己实力不济，原来衰败的真正原因还是在于他们自己。没错，就是这里，这里藏有祖师大人存放的禁忌武技，不仅仅是人禁武技，还有的禁武技。羽化宗宗主说道。得禁武技。听得此话，司空摘星更是吃了一惊。在武之圣土之中，人禁武技相对较多，可得禁武技可就少之又少，至少在他们这样的势力，有人禁武技可以修炼，但是地禁武技可是没有的。就算偶尔有人得到了的禁武技的修炼之法，也是从某种遗迹之上得来，那样的武技往往只可一人修炼，不能传给任何人。所以在这青木领域之内，能够修得的禁武技的地方很少，除了青木山这座庞然大物之外，掌握的禁武技的势力可不多。若是羽化宗得到了的禁武技，并且还能够任由弟子修炼的话，那么羽化宗的名声定然要更加响亮。司空掌教，你可听过当年我宗祖师与百里祖师掌握着一种合体武技，那武技非常强悍，拥有毁天灭地之威，普通的禁武技都无法与那合体技抗衡。虽然独自一人无法施展，但只要二人同在，便可施展而出，而只要施展而出，几乎所向披靡，无人可当。二人凭借这一武技几乎名震青木领域。羽化宗宗主问道。这我倒是听闻过，据说那武技乃是二人的一绝，也是他二人被世人认为是世间最好朋友的原因。司空摘星点了点头，先祖遗言之中曾说过，他与百里前辈所掌握的独门合体技就藏在此处，而那便是我所说的地禁武技。羽化宗宗主说道。什么？那合体技竟然在世？听得此话，司空摘星满面大惊。尽管只是听闻过关于那合体技的事情，但他可是知道那合体技乃是百里悬空和羽化宗祖师的独门绝技，除他二人之外根本没有人掌握，又因那合体技非常利奥的，并且是结合二人的力量，所以的禁武技之中几乎所向无敌。正因这武技厉害，所以在没有传承下来之后，令不少世人感到惋惜。如今那二人掌握的合体技竟然还在，这也就是说，这个世人眼中已然失传的绝世武技还在世上，这叫司空掌教如何能不激动？不过转念一想，他又有些落寞了。
这和体积威名远播，乃是他南陵祖师，与羽化宗祖师共有，如今却归羽化宗所有，他难免有些嫉妒羽化宗如此的好运。如果说一本的劲武技能够让羽化宗的名声更加响亮，那么这本合体技绝对能让羽化宗声名鹊起，甚至响彻青木领域，让无数优秀的小辈闻名而来，加入到羽化宗的阵营之中，羽化宗将因此而崛起。据先祖遗言所说，那合体技的确在世，并且就在此处，而且他还有一个少有人知的名字，叫做龙凤舞长空。羽化宗宗主很是确定的道：“龙凤舞长空，这真是一个好名字。”司空摘星感叹道：“龙凤舞长空可不是寻常人能够修炼的武技，必须是如两位祖师一样的天纵之才，才能够修炼成功，并且要两个人修炼才能施展而出。而纵观我羽化宗，与你青木南陵，唯有小女白若晨和楚风小有具备修炼此合体技的潜质，所以我想让他二人一同修炼这龙凤舞长空。”羽化宗宗主说道：“真的？”听得此话，司空摘星顿时大喜，因为这龙凤舞长空非同小可，若是楚风能够修炼，那绝对是大喜之事。因为龙凤舞长空不仅威力无穷，更代表着一种传承，他南陵祖师的传承，这是当然。羽化宗宗主抚摸胡须，点了点头，不过随后又笑道：“不过在此之前，我们还需将祖师的遗物取出来才行，这就是我想让楚风小友帮忙的地方。”话罢，羽化宗宗主双手摆动，打出一道是特殊的法诀，与此同时，道金色的结界之力宛如一条条小蛇一般，自他的体内溢出，在半空游动，最终纷纷融入了那道羽化宗祖师的雕像之中。而随着金色结界的灌入，那雕像开始闪烁起微微光芒，在此之后竟然开始缓缓移动，并且速度越来越快。当那雕像彻底移开之际，在他先前所在的位置竟出现了一道结界大门。这结界大门四四方方，可不是简单的结界大门，明明是结界之法，但却如同实质一般。最主要的是，这结界大门坚不可摧，唯一的弱点只有一处，那边是这结界大门有2个钥匙孔，只要有相应的钥匙才能开启这座结界大门。就在这时，羽化宗宗主将2把结界钥匙插入了结界大门的钥匙孔内，只不过哪怕是结界钥匙插入了钥匙孔之中，这结界大门却也没有丝毫的变化。若尘、楚风，靠你们了！羽化宗宗主对这一幕似乎早有预料，将目光投向了楚风与白若尘。见状，白若尘直接走上前去，他用自己的玉手握住第1把结界钥匙，那结界钥匙顿时光芒四射，而在那结界钥匙光芒四射之间，那结界大门也开始散发出耀眼的光芒，并且凡是被光芒所触及的地方，结界大门上的符咒纹路便如同被赋予了生命一般，开始左摇右晃，蠢蠢欲动。只不过那结界大门之上的光芒只有一半，另一半大门如同先前一样没有任何变化。这一刻，楚风终于明白了，这结界钥匙认主后，只有他的主人才能催动。他在南陵之塔内认主了1把结界钥匙，而1把结界钥匙显然被白若尘认主了，所以楚风也不犹豫，直接走上前去，用手抓住了那把认自己为主的结界钥匙。握住之后，手中的结界钥匙如同白若尘手中那把一样，开始散发出耀眼的光芒。那光芒融入结界大门之中，将另一半结界大门给点亮。这一刻，那结界大门之上的符咒纹路便开始游走起来。与此同时，隆隆的轰鸣之音也是开始自大门之内传出。楚风、若尘，后退！见状，羽化宗宗主大喊一声，而楚风与白若尘也是一同纵身而起，自那结界大门之上跳开。也就在2人跳开之际，那结界大门竟然在一阵强光之中小散开来。这一刻，一座深不见底、不知通往何处的通道出现在了先前结界大门所在的位置，这里便是先祖大人存放龙凤舞长空的地方。此刻，羽化宗宗主狂喜不已，他长袍舞动，已是一跃而起，夹带着强大的威势，想要进入那通道之中。然而，他的双脚刚刚进入那通道，便被一股强大的力量给弹射了出来，而那弹射的力量之强，险些没有使他撞在墙壁之上，竟然还有屏障。这一刻，羽化宗宗主停在大殿的半空之上，他眉头紧皱，先前的喜悦之色已是一扫而空，有的只是一脸的吃惊。让我来试试。见状，白若尘的母亲则是身形一纵，在那长裙摆动之际，她已是来到了通道的入口处。可是白若尘的母亲却如同羽化宗宗主一样，被一股无形的怪力从那通道之中给弹射了出来。不过她却并未轻易放弃，在其被弹出之际，竟然袖子一挥，2根武力凝聚而成，却又蕴含着结界之力的飞针并射而出，射向了通道。可谁曾想，当那2根飞针进入通道之际，并没有被弹出来，而是直接被一股无形的力量给轰成了粉碎。威力之强，就连羽化宗宗主和白若尘的母亲也是一脸的骇然。不行，的确还有屏障，若要强行，只怕会伤及我等性命，因为那屏障实在太强了。白若尘的母亲摇了摇头，并且还给予了无法通行的结论。怎么会这样？这结界大门明明已经打开了，怎么会进不去呢？先祖大人，您为何要这么为难我们羽化宗宗主？满脸的不解，并且一种难以言表的情绪也是写在他的脸上，这是一种愁容，极度落寞的愁容。他盼着这一天，盼了不知道多久，如今终于打开了结界大门，可却无法进入其中，这让他有一种所有期望瞬间被粉碎的感觉，心里非常的难受。楚风，你干什么？不要过去！可就在这时，司空摘星却是突然大吼一声。听得此话，羽化宗宗主以及白若尘的母亲才注意到，原来楚风已是来到了那通道之上，并且正将自己的脚向那通道迈去。楚风，你干嘛？那通道内有着极强的屏障，你的修为不够，
切莫乱来。这一刻，羽化宗宗主也是开口说道。可是谁曾想，楚风却不理会他们，而是直接跳了进去。不过最令他们吃惊的是，楚风竟安然无恙地进入了其中，并未遭受到那屏障的阻隔。这是怎么回事？这一刻，羽化宗宗主宛如石化一般，已经被惊呆了。而很快的，楚风又自那通道之中飞掠而出，落到了大殿之内。我知道了，并非是那屏障不存在，而是那屏障只阻隔我等。楚风与若尘开启了此处，他二人便不受那结界阻挡。楚风，你真是太聪明了！白若尘的母亲恍然大悟，不由得对楚风夸赞连连。而这一刻，羽化宗宗主与司空摘星也终于明白楚风先前为何不听他们的劝阻。原来他早就猜到了这些，可是他们活了多年的一宗之主，却没有想到，这让他们对楚风不免再度刮目相看。而在刮目相看楚风的同时，也是有些自愧难当。宗主前辈，这通道应该只有我与白姑娘能够进去，不如让我和白姑娘代劳，将祖师前辈的遗物也取出来吧。楚风说道。事到如今，也别无他法，只是楚风若尘，祖师大人布置此局，想必是另有深意。这通道之内，恐怕也是有着千难万险，你二人千万要小心行事。若是遇到无法闯过的关卡，切莫强行。羽化宗宗主劝道。前辈放心。楚风抱拳施礼，随后便看向白若尘，笑道：白姑娘，走吧。话罢，楚风身形一纵，已是进入了那通道之内。见状，白若尘撇了撇嘴，嘀咕了一句别人听不清的话后，便娇躯一纵，竟也直接掠入通道之内，果然没有受阻。而看着二人消失的通道，羽化宗宗主可就是面色复杂，片刻之后对司空摘星道：司空掌教，你的这位弟子可是强的有些过分啊。